朋友们，大家好，现在是8月21号早上7点半，我们来看今明2天全国重点天气情况。西南地区黄淮、华南等地局地将有强对流天气，预计8月21日8时至22日8时，黑龙江东南部、河南、湖北西部、四川东部、湖南东部、广西西部和南部、广东南部和海南岛等地的部分地区将有短时强降水天气，小时雨量20至40毫米，局地可达50毫米以上。另外，黑龙江南部、吉林北部等地局地将有雷暴大风或冰雹。灾害防御建议：一、注意防范雷电可能造成的人员伤亡、设备损失，关注其对航空运输的影响；二、注意防范短时强降水可能引发山洪、泥石流和城市内涝等次生灾害；三、注意防范雷暴大风可能造成棚设和广告牌等搭建物的倒塌，以及对高空作业、水域作业和航行的影响；四、注意防范冰雹可能对农作物和农业设施造成的影响。天气重点就预报到这里，请大家关注我，下次节目再见。朋友们，大家好，现在是8月21。